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曲奇蛋，先把这个糖吃掉。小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。一个小哨子，炫彩刀糖果，大汉堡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爆皮葡萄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奥特曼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脚丫跳跳糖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果酪棒，把它拿下来。